朋友们，大家好，咱们今天呢继续说果树的嫁接。咱们今天介绍这个方块芽接。方块芽接和我昨天说的这个嵌芽接，相对咱们嫁接来说是两种非常简单的方法。特别是这个方块芽接，对于新手来说，非常的易学，也非常的容易成活。现在呢，我把整个的嫁接过程和大家进行一个分享。首先，咱们说一说这个方块芽接的应用季节。最主要的一个特征呢，就是这个咱们这个树皮芽子能够剥离，这个时候才可以用这种方块芽接。也就是说如果树皮不能剥离的时候咱们不可以选择方块芽接。咱们一般使用这种方法的时间呢，就是在夏季。咱们的针木和接穗的选择也都是当年生或者是2年生的最好不要时间太长的，这些枝条不适合做方块芽接。所谓的方块芽接呢，就是在针木上切出一个方块形的缺口。当然这个缺口也不一定非得是正方形或者是长方形咱们今天切的这个口是一个长方形当然切口的时候也不一定非得在这个芽这个位置在这个针木的任意位置都可以咱们切出一个长方形，大家可以看一下上部一刀，下部一刀，左面一刀，右面一刀。这个时候这个皮就是一个长方形。因为咱们切完了这个皮就可以抠掉，抠掉以后咱们就可以看到这个针木的木质部。现在我抠下来给大家可以看一下看就是这样，非常的好剥离这个季节。里面这个白色的就是木质部。你看，如果咱们选的这个有芽的位置它上面还有点东西其实这个位置不算好咱们最好选的那个平整的位置这样它这个接芽的话贴合的会更好一些。咱们方块芽接之所以非常的简单，非常的好活，就是因为它这个形成层针木和这个接穗接触的非常多这是它一个成活高的关键。现在咱们在切接穗接穗这个长度跟针木切的这个缺口长度几乎是一致的两侧咱们削一下就可以把这个接穗抠下来了。大家可以看一下这样咱们这个接穗就轻松的取下来了看就是这样的，它就会形成一个方块形的接芽看是吧？这边带芽，这边就是整个的一个树皮。最后一步非常的简单，就是把这个树皮放到咱们针木的这个缺口中。这里其实很多朋友有疑问就是你看它两边漏的东西太多露白的地方太多有没有影响？其实没有什么太大的影响。包括你切的这个小接穗就是上面的一块下面的一块都没有问题，它照样的成活这个我都做过试验。当然最好是切的一致几乎一致，弄上以后没有缺口这样成活也是很高的。大家可以看一下，像我这个接穗咱们可以冲其一侧咱们也可以把它放到中间都行这个没有区别都能成活。这个最重要的点在哪个地方呢？就是放好接穗以后这个缠膜的时候一定要缠紧缠牢。它有时候这个树皮它内部这个形状，内部这个弧度它和针木不太贴合，这就需要咱们用薄膜使劲缠牢，缠牢以后它贴合的才会紧密。只要贴合紧密了，它这个成活率就不成问题还有大家关心的一个放水问题其实不是所有的植物都需要放水有时候不放水它也没问题。你像是核桃这样的出水大的，你可以留个放水口一些这个出水少的可以不留这个都没有太大的关系好了，刚才就和大家分享了一下方块芽接。方块芽接也可以说是现阶段最适合零基础
进行嫁接的朋友啊，这种方法太简单了，再就是成活率也是相当的高啊。如果大家想自己学着嫁接一下，可以用一用这种方法。当然，这种嫁接方式的缺点呢，就是它有季节性啊，只有在树皮容易剥离的时候可以使用。也有的一些树种不太适合啊，特别是这个树龄大了的不太好啊。好了，今天的视频呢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如果大家喜欢，可以帮忙点赞、转发、加个关注，谢谢大家，再见。